陈妍希和杨丞琳同样都拥有超不科学逆龄脸蛋，外形非常甜美的两人是交情非常深厚的闺蜜，常常都会在自己的社群平台上分享和对方聚会或出游的合照。最近陈妍希在微博标记杨丞琳的账号，并晒出对方为她庆生的照片，只见照片中的两人亲密靠在一起，对镜头露出甜美迷人的微笑。陈妍希感性发文透露，自己五月底生日那一天，杨丞琳因为工作的关系不能陪她一起过生日，于是杨丞琳特地为她买了一个生日蛋糕，帮她提前庆祝生日，她觉得非常感动。直呼杨丞琳一直都是自己最温暖、最甜蜜的依靠啊！大批粉丝看到贴文后，除了直呼两大女神都好美，也纷纷大赞两人真的是一辈子的好闺蜜啊！